这2天一直和老三在干架，他想把我的空调给我换了。有他没我，有我没他，你自己选。我的注册空调是当初我买新车的时候我老爸送给我的，也是买到全网最便宜的一款了。我记得是2200买的，当时我爸好心痛啊，因为老爸跑了10几年都舍不得装啊。我跟我哥的空调是一样的，不是没有用，到了晚上还盖被子，但是到了白天确实一点用都没有，还不如吹风扇。之前我骗了老三，我跟他说每个车的空调是一样的，结果呢他跑去吹别人的空调，就知道我露馅了，骗了他了。我想到那个棒棒在你老妹儿上超一棒，已经想了很久了。以前没有老三，我一个人跑车的时候可以跑到上面去，只要一个人在上面还是可以连快的。这一台是我哥的，那一台的是我的，我们2兄妹是一样的。这个用了1年多，说真的我是好舍不得的。最主要是我那一台漏水啊，漏得太严重了。这一款是很容易积水的。老板，广东天天下大暴雨啊，但是我车里面天天下小雨啊。我考虑了2天，为了老三，我还是把空调给换了，把这个旧的给拆下来，装到我爸车头上面。因为老爸的驾驶室比较小，完全够用了。其实我老爸早都想装了，就是舍不得花钱了。这个雨说来就来了，我要崩溃了。每次工厂下班了，我爸跟我妈舍不得开行车空调，一等就是2个小时啊。3娃这个事情这么大，是跟他商量好嘛？不用商量，我说了算。雨也停了，去找小床喽。你看嘛，这一栋这个空调又在漏水了。前方到达目的地，请2位美女靠边停车。我来迟了，要排队了。这个兄弟也是来装注册空调的。碰到饭点了，我运气怎么这么好嘞？吃啥呀？你就是过来蹭饭的，我跟你说。哈哈，我不是。我也是过来蹭饭的。蹭就蹭，不蹭白不蹭。3娃我问了小常了，他那个空调比我们的空调贵1000块钱。 1块钱一盒货，空调图便宜，不知道吃更多亏。我这个手机当时都是图便宜，便宜几百块钱，现在给你拍视频啊，内存爆炸卡得很。那你换个新的噻。换个新的太贵了，而且这个手机不用放那儿不是浪费呀？旧手机你给我拿到转 APP 上卖噻，他们家回收价格真的高。你看哈，你用2年的 OPPO Reno6还能卖1800多，再添点钱就可以换新的了。而且下单后门都不用出就能把手机给卖了，非常方便。那我去看一下。 大家有闲置的手机和电脑也赶紧放到转转 APP 上卖了吧，是真的划算。你们看一下，老三今天也是豁出去了。我要面子。你要面子啊？面子，真是。小三那里看有太多了，我有一个感觉，今天的空调肯定是装不了了，因为这个雨啊下了1天都没停过。小常的生意太好了，好多车我都把车开出来了。正和我一样，我也不想装的，正好有个理由来忽悠老三呢。到时候我就把车开出去跑长途跑远一点，老三就拿我没辙了。哦耶！3娃，可能装不了了，今天已经4点钟了，下了1天雨，前面还有2台车没搞。我保证今天一定给你装，今天真的是没得空啊，行不行？如果我不装，你找爸爸怎么样？老汉更不靠谱。那找哥哥？他还不靠谱，最不靠谱就是哥哥。终于想起了小常老板。咋的？我们家的空调今天能不能装啊？弄不了了，那里还有下雨啊，那边还有一台车等着嘞。那怎么办？我今天好不容易把我姐忽悠过来的，那如果今天搞不了，下车不理我了，那怎么办？怎么办？加班呗，姐姐。加不了班喽。